很多哮喘患者一到换季咳个不停，各种频传的偏方、特效疗法扑面而来，到底该听谁的？今天我就来跟你掰扯掰扯哮喘这个事情。很多痛苦其实都来源于你对治疗的逻辑，甚至对所谓某些经验之谈背后的门道了解的不够通彻。今天我就说一下哮喘的5大禁忌症，专治哮喘患者各种想不开，希望可以帮到屏幕前的你。咱们一起把这件事情看明白，想透彻。第一大禁忌，一有症状就过度紧张瞎用药。什么意思？如果你只是偶尔咳嗽气喘，比如说接触花粉之后短暂发作，或者运动之后轻微气短，没有影响到你的睡眠日常活动，肺功能检查也基本正常，任何有经验的呼吸科医生看了之后都觉得属于轻度间歇状态，这种情况下真的没有必要立马把所有药物都用上，更别对自己加量加药，甚至盲目的输液。它最多就是气道对刺激的一过性的正常反应，甚至大概率是环境因素引起的临时不舒服，你避开因素之后往往可以自己缓解。不要因为一次小的发作就慌不择路乱用药，浪费钱不说，万一用错了药反而加重气道的负担。第二大禁忌症，确诊哮喘就背上终身残疾的思想包袱。如果你确诊为哮喘，不管是儿童还是青壮年，听我的，真的不要过度焦虑。在我们中国当下的医疗水平，规范的治疗哮喘患者完全可以像正常人一样运动工作。我们有成熟的阶梯治疗方法和监测手段，只要坚持规范管理，它绝对不会成为你人生路上的绊脚石。很多哮喘患者通过科学的控制照样跑马拉松登高山，所以不要让疾病困扰你的人生。第三大禁忌症，病情稳定之后就擅自停药减药。反过来，有些患者他症状一缓解，觉得我病好了，立马把吸入药停了，这种做法很危险。哮喘是一种慢性气道炎症，即使没有症状，炎症也有可能潜伏在你的气道，它就像高血压一样，需要长期用药监控。哮喘的稳定需要持续的抗炎治疗，突然停药往往导致炎症反弹，下次发作可能就更猛烈，甚至出现危及生命的急性发作。规律用药，定期复查，在医生的指导下调整方案才是长治久安的正道。第四大禁忌症，有过敏史却忽视环境控制。但是有一种情况我们千万不要掉以轻心，那就是明明是过敏体质，如果你的过敏原检测对尘螨宠物的毛、霉菌之类的过敏，你真的要多个小心眼，坚持每周用55以上的热水洗床单、被罩，定期除螨，避免养宠物。这些日常防护比吃药更重要。你不要觉得反正有药吃，我就不管这些过敏源。反复的过敏原刺激会让你的气道越来越敏感，治疗难度也越来越大。早期规避早防护，可以把诱发因素控制住，才可以从源头减少发作。第五大禁忌症，也就是我今天最想强调的，最想让大家刻在心里面，盲目的相信并尝试各种所谓的根治神药。我敢说今天这条内容发出去，肯定有人就说我吃了某个偏方，哮喘再也没有犯过。听我的，不要上当。我门诊见过太多的患者花了几万块钱买各种祖传秘方、进口神药。我记得有个患者，他听微商的宣传，买了号称断根的中药丸，1个月3000多块钱，吃了半年，不仅哮喘照样犯，而且还吃出了肝损伤，钱打水漂了是小事情，身体副作用才是大麻烦。更可怕的是，那些所谓的神药在里面偷偷加了激素，短期见效快，长期使用可能引发严重的副作用。有些哮喘急性发作期用激素和支气管扩张剂快速缓解症状，确实可以立竿见影，那是科学治疗，不是什么神药显灵。网上那些吹的天花乱坠的什么根治药、特效疗法，有一个算一个，都绕着走。不要让焦虑和侥幸心理成为别人收购你的工具。其实哮喘这个病真的没有那么可怕，关键是在于科学认识、规范治疗、理性对待。这5大禁忌，它可能只是你生命中的一个慢性伙伴，只要我们管理得当，它就掀不起什么大风大浪。过度焦虑真的没有必要，不要乱用药就行了。希望今天我的分享能够让你心里面踏实一点，面对哮喘能少一份盲从，多一份清醒。记住，你的健康首先要靠靠谱的医学知识和专业的医生来守护。
愿医学科普的光照亮我们每一个人，让我们更从容、更健康的生活。